随着蜿蜒的山路，带着一颗逐渐清朗的心，我走进了山林溪。在这里，春夏的太阳不再是张牙舞爪的炽烈恒星，反而转身一变，成为凉爽三风的最佳陪衬。过红色吊桥，来到松龙岩瀑布，满心满眼倒映着深深浅浅的绿，舒适宁静，不曾为任何事物所停留的时光步履，在这里驻足留恋。原以为象征着高贵冷艳的牡丹，在这里却如同邻家女孩一般的亲切可人。试着透过镜头、画笔，留下牡丹最美的身影。但其实，映入眼帘的瞬间，才是最美的回忆。走过仿佛阳光精灵在跳舞的燕安步道，眼前豁然开朗的是燕安瀑布，银白色的水帘流泻而下，带来山林中的精华，带走世俗里的繁嚣。水与石，这两种天下最平凡的东西，在生活中无处不在，但当坚硬如石遇上柔软如水，在石井机碰撞出令人赞叹的万千姿态时，所有的平凡也都变得精彩万分了。而相随着石井机的青龙瀑布，就像性格与长相都迥异的双胞胎一样，看似风情各异，其实同源相辅。沿着步道拾阶而上，阅历风霜的木板路与笔直向上的森林巨人们，仍在喃喃细语着千古神话。在水流潺潺中，孩子们踏实而过，享受只有大自然才能给予的轻快。在无邪笑容中，我们丰富心灵，同时积累着记忆的深度与美好时光。看着在风中摇曳生姿的绣球花，我不禁祈祷，希望每一个看过绣球花的人都有个丰盛人生，希望每个人的明天都充满希望。溪，大自然赐给我们的天然瑰宝，不管时间如何变化，始终保持着一贯的清丽脱俗、淡雅娴静，默默洗去世俗间的烦躁与喧闹，在心头注入一抹清冽。
随着秋冬花香，我再次踏上杉林溪，漫步走在如童话般的水杉林间。我期待与杉林溪来一场纯净的森林飨宴。万般诗意的季节，当万物开始卸下盛开两季的鲜艳外衣时，枫叶却反其道而行，穿上深浅的红，为这片大地装点出迷人又浪漫的风景。顺着茶香，我走进红楼茶馆，深吸一口墙上书写的墨香诗句与茶的芬芳，在鼻尖与心头留下令人颤动的一笔。再喝一口茶，舌尖缭绕的不止茶香余韵，更是对生活的醍醐灌顶。隐藏在翠绿山谷中的八八吊桥，用它低调的红记录着这里曾经发生过的点滴片段，在实景机中化为无声的叹息，散扬在空气中。万物的季节，随处可见花色浓艳的樱花在枝头绽放，一眼望去，青山中划过的那条粉色彩带，勾勒出让人流连忘返的春之线条。隐藏在樱花林中的小木屋，像童话故事中的糖果屋般，让人无法轻易离去。在万般纷扰的城市里，我们在杉林溪的百变样貌中得到生活的释放，在千奇景色中体会自然的奥秘，在万般姿态中累积美好的回忆。我想，这就是不断的造访杉林溪的最大原因吧。杉林溪拥有得天独厚的天然美景，春夏适宜的气温与多变的样貌，秋冬清冷的空气与缤纷的花卉，像蜜蜂吸引蜂蜜般的吸引着人们到访。在大自然以树为笔，以水为画的作品中，绝世幽静耸立至今。